大家晚上好，欢迎来到大鹏教育国画学院。现在可以听到老师的声音，看清国画学院四个大字的话，像之前一样跟老师回复一个数字一。好，没问题哈。那么咱们这节课要画的哈，要继续上节课所画的那个牡丹花，继续把它给完整啊，画面呢塑造的更丰富一些。所以呢在这个课前 PT 部分呢，咱们就简单的一带而过，直接进入到这个练习部分。那么在画之前呢，我还是简单的给大家讲一下画面当中所剩下的内容都有什么啊。除了这两只这个蓝喜鹊以外，画面当中呢还有一些蝴蝶和这个马蜂啊，当然画成蜜蜂也可以。这两只蓝喜鹊的姿态包括它这种大小，在画的时候一定要把握好。那么这些至于这些昆虫哈，你多画几只少画几只都可以。这些昆虫类的在画面当中宜小不宜大啊，如果你画的跟一个喜鹊啊或者半个喜鹊那么大的话，那么肯定是这张画看上去会比较的蠢。这种比例关系一定要把握好。这种昆虫可以画小一些，喜鹊按照正常的比例来画。你像这个蓝喜鹊在咱们今天四尺整张的作品当中，基本上就在啊日常所能见到的喜鹊哈一比一的一个姿态来表现。这个石头呢啊，注意它的一个塑造一定要饱满一些。咱们今天呢就是边画边调整，看看能跟这张案例还有什么不同，大家也要注意听一下。这个呢是课前刚刚画的几个小草，有那么几十个同学是刚刚进来没有看到，课后给你们拍个照片啊，发给你们。这节课的内容呢，重要的不仅仅是这个牡丹花了，就是我刚才讲的一些搭配的场景。上方这两个蓝色的鸟大家比较的陌生，其实呢这两只蓝色的鸟也是喜鹊的一种，它呢叫做蓝喜鹊。我呢在上课之前给大家找了两张这个喜鹊的照片，我没有把它放在 PET 部分。我呢现在给大家一边画一边讲，因为光看这个案例当中的这只蓝喜鹊呢，你们可能体会不到它长什么样或有它什么特征。现在咱们画一个，画的太淡了以后的话，可以在原来的基础上用更重的颜色把它给盖下去啊，这也是一种方法啊，当然呢不能把它给盖得太乱了。上节课的内容大多数同学呢画的这个花头部分还都是比较不错的，叶子呢颜色调的也都挺好，这是总体的一个非常好的情况。那么不好的地方在哪呢，就是因为咱们用的纸呢比较的大，很多同学画的时候呢就比较的小心嘛，所以呢这个四尺的纸老是觉得啊画的不够满，这是共同遇到的一个问题。它的尾巴也比较的长，所以呢让你觉得像绶带鸟一样。绶带鸟也有好多种，当然这个是那个蓝喜鹊啊。你学会了这只鸟的画法，那么绶带鸟那不就更简单了吗？绶带鸟相较于这个鸟的话，画起来会更简单一些。咱们在画的时候，同样还是从头部开始画，头部呢又从它的嘴部开始画。根据个人习惯，很多画家呢，包括一些前辈，他们有些是从身子开始画，有些人呢是从眼睛开始画，有些人是从嘴开始画。我的习惯呢一般都是先从这个嘴和眼睛开始画。
没事儿，咱们这个画个鸟，这些枝干啊穿插也非常的漂亮，待会儿也给它画出来，不用单纯的接个鸟，光一个鸟的话感觉在画面当中太笨了。画它的嘴巴的时候呢，一般都是啊中等墨色就可以。角度一定要把握好。我现在画这只鸟呢，因为就一个是教给大家它的画法，另一个目的呢就是咱们刚刚上课还有等等其他的同学画完这只鸟，我再给大家讲讲这个构图，就开始画上节课没有画完的案例。对，就是红嘴懒雀。眼睛可以现在给它点上，也可以到最后点啊。我呢比较喜欢给它把眼球呢点在它的右上方或者左上方，看起来更高一些，是吧？那么它的头部有一个特点啊，通过这个角度看的不是特别清晰。那么咱们案例当中呢，你们如果注意的话会发现它头部有一些白色的东西，其实它的头部呢是从它嘴巴后方啊逐渐过渡过去的。你看这个地方是黑色，往后一点呢这里是黑白相间的一些斑纹，再往后这么过来的地方都是白色的，所以呢这也是它一个非常重要的特征。我为什么在之前的一些课里边啊给你们带入了很多写生的内容，就是因为这个花鸟画呢是最离不开写生的。这个花鸟画与山水画、人物画这三个大的门类当中，也是花鸟画与咱们日常生活最接近的一个画科。咱们呢先调一个淡淡的墨，把它头部这个外形啊给它简单的勾出来哈。然后呢笔尖蘸浓墨，先把他眼睛给空出来，然后就是再把他的嘴巴空出来哈，这个也是比较笨的一种画法，比较好掌握。这样画到上方记得停下来，不要再往后画了，待会儿找一个中等墨色再给它过渡一下。嘴巴下方呢也就是它的颈部是黑色的，这个时候墨色干了以后，我没有去蘸这个墨，而是笔尖去蘸水，轻轻的蘸一点点水，它的这种墨色变化看起来会更加的丰富。每个人在画这些小动物哈、啊，以及这个小鸟的时候啊，无论是画条鱼还是画个鸟、画个小狗，都是经过了拟人化的表现，你不可能把它画的呢，哎，一模一样。
所以很有意思的一件事儿，就是说这个画的这个小动物哈，都它的神情呢都特别像作者本人。还有一个特别怪的事儿，就是这个画人物，只要你画不好，画的就特别像自己。当然这不是一定的哈，这是那个一般上学的时候老师开学生玩笑，因为就是画人物老师画的丑的话，就说这个画不像就像自己。虽然你看上去哈，它整个头部墨色呢非常的黑，但是在黑的里边的墨色也要有浓淡的变化，不要让它全黑了哈。它的背部呢，你们想想哈，我以前都是用墨直接给你们概括，那么这节课呢咱们用点三清啊。咱们案例当中这个颜色，如果你想把它画得很写实的话，你看这个三清是完全不够的，还需要再加点这个花青或者是太青蓝。它背部这一块还有点发紫，我又加了一点点的胭脂哈，加了一点点胭脂。接着它的脖子啊，找好它的外形。这个角度我还是第一次画的，它背部你看有点偏紫，如果对于色彩比较敏感的同学能够感受出来，但是到了它的翅膀呢以后啊，它就逐渐又变蓝了。待会儿再用墨哈把这一块衔接上。再往下呢，也就是说什么，哎，一级飞鱼，二级飞鱼，三级飞鱼是吧，就是这样的。然后我加点花青和这个三绿。其实它这个颜色你看看起来就像这个以前用的复印纸一样，那个蓝有点偏紫的那种蓝。也可以用太青蓝，都可以。这个水分呢，不是特别的多，当然也要让它有这种音韵的变化。再看一下这个鸟的用笔啊，你看这是它的一侧翅膀对不对，这么包裹起来，那么这一侧呢同样也要过来哈。因为角度问题，这一侧呢看不太清，这个它的蓝色哈以及这个
或者是偏紫，要根据自己的把握哈，以及对色彩的感受去调就可以。画完这些以后呢，你会发现它的翅膀尖这一块是黑色的，对吧？所以呢，咱们还要用毛笔蘸墨，笔尖蘸浓墨，笔尖去蘸浓墨，再给它加长一些。角度不同，这边用稍淡的一笔给它带过。几张纸感觉你像这个现实生活中它的大小啊，可能比这要稍微小一点点。用这个淡墨呢，再把它的身子给它勾出来，往往遇到白色的地方咱们都会用线勾，或者是用极其淡的墨给它处理。你像咱们画水仙啊，第一节课的水仙，还有这个玉兰花，还有我一些课前教给你们的一些小白花，都是用这个白色的啊，这个淡淡的墨去画的。哎，这么给它收过来，也可以呢，用一个非常淡的墨给它从这儿呢过渡一下，这样显得它肚子体积感更强。它的尾巴呢，从这儿你看，就这么长出来的，对不对？尾巴是画不全了。忘了把这张纸竖着用。我就从这个地方哈，给你们接上一段。它这个尾巴上呢也有一些花纹啊，不仅仅是这个蓝颜色。到了尾部呢是这种白色的，可以给它再去勾一下哈。画完这个喜鹊之后，咱们用一个朱标色去给它染一下它的眼睛以及它的腿儿。腿儿当然不是染，是画。这种姿态包括它的外形啊，都可以去调整。所以我时常强调大家不要在一开始就把它画的呢没有余地了。好，在这个造型上都可以反复的去给它处理一些翅膀的衔接上。开始涂口红呗。这个口红是什么色号呢？我把这个缩小一下啊，咱们把枝干给它画上。有没有这个朱标颜色的树红？不是，有没有朱标颜色的口红？不是树红。找一支小笔吧。
这个朱标啊，单纯的去给它染是不行的，需要呢给它降低一下纯度。你是加点赭石呢，还是加一点点的这个淡墨啊，都可以，但不要给它太红了。看到了吗？哪怕它自然状态下非常非常的红，咱们呢也要给它降低一下它的纯度啊。从这个鸟嘴那个嘴尖往后，哎，不要给它染到底儿，记住哈，不要给它染到底儿，要把毛笔的笔尖蘸点水，哎，刮一刮。这一个非常细微的变化，大家要注意到。你看，再往后的话，它就淡了，这样会显得它的嘴呢，哎，很饱满，更有层次。爪子呢，也是用这种颜色，可以加点淡墨，或者是赭石。爪子呢，用笔啊，要劲挺一些。这个时候，哎呦，还是要给大家放大一下，看看爪子。往上一点点，为什么呢？让这个枝干给挡住了，在枝干的另一侧，一节两节。好了，现在呢，把枝干给它添加上。中心线是什么意思？就用一个墨色给它来概括一下，或者是赭墨色。一般这个时候呢，都会先处理它爪子这个地方，让它先抓住。你看这个枝干哈，虽然不起眼，在自然界当中，它的交叉呢非常非常的美丽，没有说是这种啊很对称啊这种大家画面当中非常容易出现的一些问题。你像我一般做示范的刻图稿啊，一些花呀、鸟啊，你们课后有时间的话，都可以把它当成一个小品去练习一下。当然，你们要是去临习一些大师的会更好。我发现你们就是很喜欢比着老师的画，可能是因为呢。这个上过课啊，知道是怎么画的，在临这个大师的一些作品的时候，不知道如何下手，这是大家所面临的一个问题。这个地方呢，咱们就给它虚过来，就不画了。如果这个枝干不知道怎么画的时候，你就给它用干笔适当的在画面当中虚入也可以。所谓的虚入，你看有些干笔啊，不要太实了，这样呢哪怕你在画面当中也不会觉得啊特别的突兀的。来，星星点点的给它点上一些这种小枝啊分叉，再给它强调一下啊，其实这也算是一张作品了，是吧？把它的这个指甲给它勾上，销魂树干。你看这个爪子呢，想让它抓的特别结实的话，就是你看这个它往回往下边抓，这个抠过来之后，咱不说画它的这个指头，哎，给它勾出来这个两个尖儿，代表呢
这个爪子呢是牢牢的抓在这个枝干上的。枝干大多数都是中锋用笔哈，现在用的就是中锋用笔。这个呢就是咱们今天课程当中呢所要学习的一只蓝喜鹊。在上课的时候包括好几个同学啊说这个构图，这个构图呢它有几个固定的程式啊，我现在啊给你讲讲，不会勾指甲，这个拾起虚收点下去，往外轻轻的一收啊，它是比较尖的。在构图方面，大家要知道哈，就是非常常见的几种构图，从这个宋代的时候啊，马远下归这个画山水，人们就给它总结出来了，马一脚下半边啊。什么叫马一脚下半边呢？就是所谓的一张画面当中啊，你要占据它一个角或一侧。我先画几个框啊，讲讲你们容易犯的一些问题。比如说咱们今天这张案例，它也不是凭空的在画面居中的啊，它今天这张案例呢就在这个整个它的重心啊都是靠什么右下角的，这样呢整个画面构图会显得比较的稳的啊，哪怕你是占据右下角也好，左下角也行，哪怕是上边的角，这几个角都可以，起码呢要站住一个角。你比如咱们一些折枝花卉一张作品，哎，从这儿出来一个枝，对不对？然后下边花叶从这个角出来啊，没有说是啊，很少从中间出来的。我讲这个构图呢是咱们一个比较程式化的规律，但绝对不能作为就是大家以后创作来讲固定的一种构图哈。这种好的作品肯定是有奇思妙想，不同于这种构图的，但这种构图呢是最简单，让人看上去呢比较容易接受，比较舒服的哈。我刚才这个你把咱们画面当画面呢给它反过来，在这个角当然也是可以了。其实这个呢就是马一脚下半边，半边呢你看咱们这个也基本上占据了整个这个半边的，是吧？经常犯的一个错误就是画面太居中，哪儿都不靠，对吧？左也不靠，右也不靠，上也不靠，下也不靠。咱们最常见的这种九宫格，大家都知道哈，有些摄影的朋友呢也都明白，就是你一张作品当中，哪怕一个照片当中，它的那个画眼，包括照片最重要的位置，肯定就是这个位置，这个位置。这个位置，这个位置，对不对？那么假如你把它当做一个画来画的话，那么你最重要的呢可能是把这个花安排在这儿，对不对？或者是呢啊，画面当中一个飞的鸟安排在这儿，这几个点是黄金的位置，明白吧？在一张尺寸上，哪几个字儿？这是马一脚哈，这是下半边，讲的呢，也就是宋代的这个马远和夏圭他俩哈。这个呢就是最常见的啊，位置摆放最重要的。再就是呢啊，要么占据一边，要么呢占据压着一个角，这样画面呢看上去会比较的稳。还有这个几种比较常见的大师的构图哈，就是
一个人哈，他不仅仅是在题材上、用笔上、用色上有特点，他在构图上也有比较有特点。比如说吴昌硕的构图哈，吴昌硕的构图呢，大多都是这有一块石头啊，这个石头呢，有可能在这个边，有可能在这个边，上边的枝干呢，比如梅花，它会这样一高一矮一斜，大家也就是把它一次性，对吧？这个呢，它可能是这样，有的画面呢是这样，你们看多了啊，吴昌硕的作品就能总结出来。这个就是我简单的讲一下哈，你们最需要注意的，就现在最切记的就是居中。咱们这节课的内容还是比较多的哈，还是需要提前进入到这个案例部分。你们准备好了吧？准备好的话跟老师回复一个数字六，咱们现在呢就继续完成上节课没有画完的案例。有不懂的问题哈，趁着最后这几节课，在问题这个弹幕区问题比较少的时候，回复比较少的时候，你们都可以跟老师交流一下，我看到的话肯定会回复你们的。先来看一下上节课这个牡丹，很多同学呢就把画面当中这个牡丹呢画的太小了，我建议呢，如果这个下方牡丹花画的太小了，在画上方这个鸟的时候呢，也可以适当的画小一些啊，把握好它们之间的一个比例关系。剩余的纸，比如说四尺的纸，老师我这个牡丹花呢就画了这么宽啊，石头也画小了，鸟也画小了啊，没有关系，你可以把空白处给它裁掉啊。很多老前辈啊在画这个，你会发现他一些很小的这种作品哈，有些作品呢是画的，其实有些作品是从他大画里边裁出来的。这也就是啊，我现在呢让你们画不完把它裁掉，人家是画坏了把中间最精美的裁掉。你比如说这张作品，我就这个牡丹花头画的好，那么我就完全可以把它裁成一个什么呢，四尺四开的，我就要这一块，它也是一个很完整的作品，对不对？那么现在呢大家看一下这个鸟的位置，这只鸟呢在这个，这是画面的一个中心点，大家还记得吧，我先手指啊画圈的地方，这是画面中心点。咱们上节课呢给它叠成了八等份，八等份呢再往上，这一个两个三个四个，四个小方块，四个小方块的中心点在这个位置，也就是整个纸张的上半部分。那么这只喜鹊的嘴巴呢就靠下大概有个两三指的位置，就从这儿开始画起。我之前汇总的这个笔记难道没看过吗？完了，这以后怎么办呢？我这一下把你们高度拔得太高了，老师觉得自己不会画叶子。你们老师拿着这个自己画的叶子和老师比，和大师比，那你肯定是画的不太好的。慢慢进步，不要太着急啊。就是最好的办法就是勤练，多画。在这个位置画这个鸟的嘴哈，你们确定好的话我就把画面放大了。
因为它是趴在石头上了，如果石头咱们先画的话，按道理来讲啊，是应该从下啊往上大概画个石头的，我怕画着画着之后你们没有给鸟留位置，所以呢咱们现在啊先画这只鸟。你现在已经赶上我了啊，起码那个对自己的要求很高。一个个的，就是总想把老师拍在沙滩上，我这很紧张的。记得啊，在画嘴的时候，墨色不是最重的啊，它的水分不要太多，要不然不好把握。就是嘛，你们要考虑这件事儿的时候，你想想哈，我画了多久，你们画了多久？假如这么短的时间内就画的特别好的话，要么就是很吓人的一件事儿啊，要么就是天才啊。前方这个嘴要把握好，它是一个张开的。张开的嘴在哪儿？在这儿。上下啊，它的这个上会下会，也就是讲的宽窄变化要注意，它的长短。上边的这个尖呢更靠左一些，也就靠外。下边这个呢，你看这个垂直下来之后，垂直下来之后它这个点呢在哪儿？哎，在这儿，不要超过上嘴唇，也就是说呢让它的上喙能够把下嘴唇呢包住啊才可以。那舌头啊，简单的用墨这么一带，待会儿再给它染色就可以。就你们现在的进步是最大的时候啊，就初学的时候进步最大啊，一天一个样可以说。你想想，咱们30节课到现在加起来才上了多少天，对吧？地包天肯定是不停的啊，长这么大。现在呢勾画完嘴巴和眼睛之后啊，大体用一个淡墨要把它的头部给它勾出来，而不是直接用墨。为什么呢？它的头部有一些白色的毛要给它体现出来。现在哈，这个头部画完以后，再用这个稍浓一些的墨，把它的眼睛周围这些墨色给它填充上。嘴巴的形要给它空出来。嘴角的地方很关键啊，因为嘴角这个地方决定了你这个鸟嘴能不能长在这个鸟的头部。记住，头部呢是白色的，所以这个墨呢不要画得太靠上。
把眼睛的下半部分给它包上去可以。现在呢，咱们往后过渡的是它的脖子部分。现在可以笔尖去蘸水啊，先不要着急去蘸墨，这样呢会体现出一些浓淡的变化。墨呢也可以透点气儿，出现一些飞白啊、干的点儿啊，不要着急去给它填上，可以根据画面的这种变化啊，慢慢的去调整。这么着急就让点眼睛。往后啊，过渡，它的这个胸前这一块呢，咱们用中等墨色往后过渡一下。它的头部呢，用一些淡墨给它点一点。我刚才就给大家看实物的时候，虽然没有看到它头部后方的这个白色的毛，但是可以发现它是从它的头部逐渐往后过渡的，不是说一下就白的啊。哎，前边密，后边疏，把握好这个特征就可以了。然后呢，顺势用这个淡墨呀，把它的胸前勾画出来，然后呢再敢去给它添加它的翅膀以及它背部的这个颜色。现在可以利用淡墨啊，简单的给它勾画一下它背部的一个角度以及这种墨色的变化。你看角度呢是这样的，再往是它的翅膀，现在啊，他的眼睛是往前看的，盯着前方这个马蜂或者是蝴蝶。让他往前看。现在呢，咱们用到了刚才调色的这支笔，可以再挤点太青蓝试一试。太青蓝呢，这个蓝色非常的纯净哈，就看起来特别特别的蓝，就跟这个青金石一样。哎，但是还要加点三青啊，三青、花青啊，都来一些。因为三青的原因呢，大家在调色的都会发现。啊，它特别的厚，但是呢啊，厚的时候可以蘸点水，要不然呢它拖不动笔。没有换笔哈，两支笔，一个是用墨的，一个是用色的，刚才用墨的时候是没有换笔的。背部啊，先给它来上一大笔。只要你把握好它的角度，就自信一点儿。越是去描，越是不生动。后方呢，带点飞白没有问题的。毛笔干以后啊，笔尖蘸水过渡一下。这个地方呢，他给他做了一些调整，是哪个地方？也就是他翅膀尖这一块哈，他是用墨色去画的，而不是像刚才呢，咱画了两层啊蓝色的翅膀，在翅膀尖才画的这个黑色哈。如果在这儿只画翅膀尖黑色的话，感觉啊稍微有点单薄，所以呢，咱们还像案例当中一样，用这个中等墨色来勾画他的翅膀。这哪是吵架的眼神，这直接就是骂人的这个眼神。交作业截成两半儿，就是交两张图片是吧？
如果拍不开的话是可以的。笔尖蘸墨，浓墨看到了吗？笔尖蘸浓墨，哎，刮一刮，笔尖呢再去蘸点水，这个时候你在纸上试一下，墨色可以的话就开始画。一笔往外，一笔往回收。这些用笔呢都是往回收的，这是第一层哈。再来一层这个毛，也就是翅膀，那哎，一个两个三个四个，当然这个多一个少一个都没事，这么去给它点上。再画它翅膀尖，这个墨色，翅膀尖的墨色呢稍微可以重一些，可以给它圆润，也可以让它把尖儿啊挑出去，都可以啊。主要是它一个大的角度没有问题就可以。画完这个翅膀以后呢，调整一下啊，不要太着急。继续呢，往上给它画它的尾巴。因为这个角度的问题，咱们只看到了一侧的翅膀。这个鸟呢，它比较的灵活好动哈，眼神呢肯定也是比较的啊俏皮。如果把鸟画的啊太呆的话，当然也可以。我也画过这个呆儿，非常呆的鸟。我朋友圈发过一个鸟，有人评论说这个怎么这个鸟有点像傻子，是吧？这个眼神呢，根据你当时的心情以及你想表达的意思而决定。这个地方呢，可以先去画它的尾巴，挑长一些，如果一笔画不了可以分两笔。可以给它找找它的方向啊，指甲非常好用，斜着上去，哎，一这斜着上去，还是要缩小一些。你看这一笔呢，它的尾巴啊，其实就跟咱们画兰草一样啊，有个提案的变化。另一笔呢，我直接蘸了点水啊，没有再去调颜色。你看，如果没把握的话，在这儿啊。这两笔啊。然后呢，它尾巴不仅仅哈是这两个特别长的，还有一些呢，什么尾上附羽呀，对吧？这种短的来辅助这个尾巴，能够更加结实的长在这个它的背部。这个地方呢，不要再给它画了，而是用一个非常淡、非常干的就是
更淡一些的蓝色给它画一下。这样呢它就比较饱满了。外形的角度适当的调整一下。那么这一只啊蓝喜鹊画到这儿，基本上它的大的造型就画完了。在细节上呢，如何给它刻画，你们先我停个五六秒钟再放大一些。一定要自信点啊，大不了咱们就把上半幅裁掉嘛，实在不行你们就裁掉重新画，拿这个胶棒把它给接上。你像这个参加展览啊，比如说我在画毕业创作的时候用的纸非常非常的大，每天别人在画画我就拿着胶棒在那粘纸啊，不是不可以，到时候一拓它就非常平整了。包括我之前讲过的潘天寿先生题款哈，他特别讲究他的位置，因为这个题款呢关系到画面构图的问题。有些时候呢潘天寿先生啊，他在提完款之后离远一看，哎，发现这个款啊有点靠下，他直接拿这个刀子把这个款给它抠掉，抠掉再往上整体移一下，你会发现潘天寿很多作品都是经过修补的啊，就跟这个缝衣服补丁一样。但是这些啊也不妨他画的那么的好，也不影响他至今这个作品的价值啊。尽量不要用双面胶，条件好的话可以用浆糊哈，因为浆糊呢用上之后啊它不反胶，胶棒而已，双面胶啊它都反胶，反上来胶就是这张纸啊它反上来的胶，你再画画这个颜色啊墨啊它就画不上了，明白吧？用浆糊，两个纸啊，就两个纸，现在把它给粘一块了，对吧？粘一块。如果你是用的胶棒或者是双面胶，它这个胶呢会透过这个纸啊，给渗过来。你以为没有哈？那么你可以粘上试试，过个一晚上，你再画这个地方就画不上了，就会有个白印儿。如果有浆糊的话，那么你啊，它就没有这种问题。毕业画的向日葵，就是他的腿啊，腿的后方呢就是他的臀部，他的臀部呢毛呢比较的就是绒质的感觉会比较的强。你像这个你们都见过的鸡鸭对吧，它整个身体最软和最细嫩的一些毛呢就是它的啊腹部臀部这一块。这两个地方呢哎给它用一个中等墨色简单的来勾一下，可以作为它羽毛上的这个斑纹也多一些这种变化。这几根呢用一个中锋用笔的这种线条再给它勾画一下，这样显得更加的劲挺一些啊。当然呢后边的尾巴也要勾一下，那都是好多年前的毕业创作了，现在都不好意思给别人看了。因为这个作品啊它是不断进步的哈，所以哈你们也不要着急，就是画一个就送人了，画一个就送人了。当你以后进步了再看到你之前送人的作品，你会特别特别的难受啊。
画完这只以后呢，咱们把它的爪子啊给它添加上，咱们就开始画石头。你看这个很多画家呀，一些老先生老画家，包括现在年轻画家也都是这样。就是你买来他的早期作品会非常的便宜，然后呢去找到这位作者，一般情况下哈，好多人都会给你重新画这个他比较好的作品给你换，换来之后呢，他以前的作品呢就会撕掉了。吴冠中先生哈，在他这个晚年的时候还撕过好多好多的画啊，可能在别人眼里呢，在商人眼里觉得啊，这就是撕的人民币哈，因为这个吴冠中在他生前的时候呢，他的作品就非常非常的贵，然后呢，他又撕了特别特别的多的画。其实，如果呢不画画哈，可能理解不了他这种心情啊，他就想把最好的作品留下来，那些自己不满意的肯定是要销毁掉的。这个画画的、写书法的都会定期找出来这一些作品，然后把它给撕掉、烧掉。这个爪子的长度以及角度啊，把握好。这个爪子呢，咱们画了两个，后边一个，前面两个，另一个呢没有给它完全画出来，因为这个石头呢它是有弧度的，它在站在石头的尖上，另一侧的这个爪子可能就踩到石头另一侧了，就这一只它的爪子踩在了石头的另一侧。那么画石头的时候呢，同样也要把这个角度掌握好，要不然咱们就白留了。指甲用浓墨，刚才有位同学说不会画指甲，我看看哈，在他的这个脚趾头尖呢，啊，入笔点下去，往外一收就可以。好了，这块石头呢，咱们可以在今天的画法上给它稍作调整哈，因为我上节课不答应你们，如果有空的话，还可以在石头后边去给它添加啊牡丹花。等一下，这个遥控器怎么找不着了呢？没有没有，刚才那个缩小放大了遥控器。找不到了，顺便把这个嘴给它染上吧，哈，这样看起来比较的完整。
在染这个嘴的时候呢，像咱们刚才示范的一样，嘴尖可以让它红一些，再往后蘸点水到它鼻根哈，这个嘴巴角淡化一些，这个画石头要把它缩小一些，因为这个鸟呢是踩在石头上方的，咱们呢就把这个石头啊从它爪子前方开始画。我刚才呢用笔的时候啊比较概括，也就是说它的背部，对不对？可以用一些这个干笔啊蓝色再给它找一下变化，皴擦一下都可以哈，不是说非得要一次性给它画好。你看现在呢，红色的花头配上蓝色的这个山雀就比较的丰富了。对，像这么大尺幅的作品呢，我建议呢，你们也要站起来哈，要不然顾不全这种大局。你坐着，你的视野啊，肯定是有局限的。那么站着呢，你看到的位置把握的应该会更好一些。这个第一笔墨色啊，不用，不是说很淡，也就是从这个牡丹花头到这个爪子这儿，然后呢这一块注意是个斜线啊，这个石头呢咱可以给它在这儿凿个洞，之前不是学过太湖石吗，这块石头在这儿教给大家去皴擦，总是把它皴擦的呢缺少变化哈，就是特别的黑，咱们可以在这儿给它凿个洞哈。一边勾一边去给它皴擦，待会儿这个洞里要画什么呢，我想着是啊再给它画上一些牡丹或者牡丹花的叶子，这样石头与这个牡丹花呢衔接的也会更好一些，沿着这个边缘线利用刚才这个毛笔上剩下的墨给它这么皴擦一下，但不要太重了。画石头更是啊，没有固定的一个方法。这个地方不要画死了，要给这个上方还有只喜鹊留着空。这个画画
最忌讳的就是说老是画同一幅作品哈、这个之前也提到过所谓的江湖画家，他们的一个特点就是说一幅作品会反反复复的画，反反复复的画，可能一辈子就会画那么几个构图啊，几样东西，这种哈、咱们还是要尽可能的避免的。我知道有些同学把它给啊画完了，画完了也没有问题哈。画完的话，咱们就按照原来的案例啊就可以，也没有问题了。这个纸啊，实在是太大了。也委屈你们了啊，看的这个不是特别特别的直观，就压着这个牡丹的地方呢，给它找一些层次的、区分变化。这个牡丹花头周围呢，可以用一些偏淡的墨给它这么分擦一下，这样呢，牡丹花头显得啊也更饱满，石头呢也会显得更厚重。这个墨色啊，有浓有淡，有干有湿，要记住啊。这儿挖了一个洞，咱们呢在下方也可以给它再凿个洞出来。或者是这个塑造石头的时候用的这些干笔，一定要把它们的位置安排好。待会儿呢，在这个空里啊，给它加一些牡丹花的叶子，再随便点上一些红色，这样呢，它石头的后方也会增加一些牡丹花，与前方的呢这一组会有更好的联系。因为很多同学在画这张画的时候呢，我发现一个问题，就是啊，容易把前方的花呢与后方的花呢、与后方的这些个配景啊，不能够很好的搭配起来，也就是下边是一幅画，上边是一幅画。所以我在课后考虑了一下这个问题，决定在这个今天上课的时候临时做一下这个调整，希望咱们这张作品呢能够更完美一些。这个是空出来的白空啊，就这一点儿。这里啊，有个小洞。我真是得做了多大的决心，敢在课堂上改一下。下边呢，与这个叶片
啊，枝干相衔接的地方，咱们呢用一些虚的墨给它衔接一下，不要画太实了。上方实啊，下方虚一些，这样它能和这个整个花呢隐隐约约含蓄的连接在一块儿。没有这个，其实呢就是一个侧锋点入到画纸面上的一个用笔方法，没有具体的这种皴法。可以给它带最后呢上这个赭石的颜色。现在呢咱们可以先停住，如果继续画的话当然是可以，要等它干了以后，如果趁湿继续给它添加，容易在一些湿墨的地方给它糊掉。比如说这个地方我还想加重，加重可以等它稍干一干，如果在它比较湿的地方加，那很容易把它就阴成一团了。咱们继续把上方这只蓝喜鹊添加上。这只蓝喜鹊呢就趴在了这个石头尖这个位置。量好它的高度，也就是说它的身子在哪个位置，从哪个头部开始画，或者是你可以从它的胸部开始画，再画它的头部，改变一下方法。要不然呢先画它的头，很多同学呢要么画的跟个小企鹅一样，就画太矮了，要么就画的特别高，这样都不好哈。这张画画那么大，其实也是对咱们这二三十节课吧一个总结。你们看似呢这个仅仅是牡丹一块石头几个鸟几个蝴蝶，其实它大概包含了咱们这二三十节课所学的技法，基本上都能涵括在内。真的像企鹅，先画它这个胸脯，免得画的这个画高了或者是画矮了。画这个以后再去给它添加它的头部。上回下回嘴巴的形空出来，这个眼睛呢可以画的靠上一些比较的呆萌。然后再按照上个鸟的画法，先用一个淡墨把它的头部呢圈出来，再用重的墨色把周围的墨色给它逐一完成。你看这样呢勾一条线就像秃鹫一样。再用点浓墨先把它的眼睛周围添加上墨色。
毛笔笔尖蘸水，找一些墨色的变化。就没画完了，这个下面故事就开始编起来了。这个嘴呢，这么尖也可以哈。再给它点一点，往后过渡一下。这个墨色一定要淡，不要太重了。眼睛，这个给它翻个白眼儿。那么你们想点在哪儿呢？哎，都可以，我给它点在上面。好了，点完这个眼睛以后呢，咱们把它的翅膀再完整一下。翅膀呢，先来上一笔蓝色啊，这个翅膀相对于这个翅膀还是比较简单的，但是注意它的角度哈。然后它翅膀一圈的这个羽毛怎么来画呢？蘸点浓墨，笔尖蘸点水。这就当做了它哪一层呢？就是哎，这么一层毛，这么一圈，这个地方换个角度就成这个一个点法了。再往下呢，笔尖蘸点墨补充一下。这又是一层，那么再往下呢，就是它翅膀尖位置了。到这个位置可能就石头正好挡住看不到了，所以呢这个它的喜鹊高度哈把握好。这个蓝色呢用点干笔与这个翅膀的羽毛呢来一些过渡。这个呢画到现在也比较干了，咱们可以用一个偏重的墨色啊，给它再勾点一下啊。等石头干一干，咱们再去给它添加它的爪子，让它直接扒在这个石头上就可以。嘴巴，从嘴巴尖染啊，记得哈，要等嘴巴这个墨色干了以后才可以染，要不然呢它就阴掉了。看到这两只鸟的眼神呢，就能让人想象一些故事啊。无论呢你怎么编啊，是两口子也好，哥哥弟弟也好，哥哥妹妹也好啊，只要是能让人有所想法啊就可以。如果就是单纯的看上去就两只鸟就没别的了那多没意思是吧。你像咱们画那个八哥啊或喜鹊头部啊，没有这块白色，直接给它染成黑色，不是染，画成黑色那就可以了。所以呢这些鸟的画法上都是相通的。
画完这两只鸟以后，待会儿给它添加爪子哈。咱们继续把画面当中的一些蝴蝶呀、马蜂啊，都给它添加上。画完这两只鸟，感觉怎么样？如果觉得可以的话，咱们就继续往下学。跟老师回复一个数字九，咱们就继续画。给大家再看看石头。其实要作为一个人创作来讲的话，哈，花鸟呢，这个时候反过头再看看石头，它需要这个作者呢一边调整，一边去画，而不是说我画完鸟，鸟就完了；我画完石头，石头就完了。它是需要反复的调整的啊。蓝喜鹊嘴上也可以给它加上膜。这个待会儿画爪子的时候，咱们再添加吧。画面当中这几只蝴蝶我来看一下啊，你看这里呢有两只蝴蝶在画面的左上方，跟咱们那个草虫啊，上节课还有上上节课画那个牡丹呀、他们的一个画法都非常的近似。主要是呢安排好它们的位置，蝴蝶呢可以在上边飞，待会儿呢在它嘴前边呢可以画上这个两只马蜂。想想马蜂今年就得讲一次，今年夏天被马蜂蛰了一次。画上滴了几滴墨，这个没有关系，你可以把墨改成这个瓢虫啊也可以。注意啊，蝴蝶的位置大概就在这儿，可以的话咱们就放大把这两只蝴蝶画出来。这个蝴蝶呢，无论是这个带颜色的还是这个白色的蝴蝶，都要先用墨给它勾一下。你看现在呢咱们已经上了第28节课了，有没有发现咱们的弹幕区从来就是最后这几节课从来没有人在问老师用的是哪支毛笔了，对不对？你们感受不到进步，你们想想第一次来上老师课的时候呢，每次都要反反复复的问老师你是不是换笔了，老师你用的是中号还是小号，老师你用的狼号还是这个尖号。现在呢你看是不是没有同学问了，这说明你们对于毛笔的把握肯定是有了一定的进步了。画这只蝴蝶的话，我想想啊，这两只可以先画白的，这一次白色的呢也要先给它去画它的身子啊。它的身子呢用一个折墨色，或者是呢你看我刚才画鸟嘴的这个朱标蘸点淡墨也可以去画它。
对，我用的最多的呢就是清风的大号和这个提斗毛笔。我要是不给你们上课的话呢，自己会用一些长锋的毛笔。这个比较简单哈，两个眼睛点两个点儿，跟那个小米粒儿差不多，比小米粒儿要大一些。这个嘴啊，背部。腹部呢点小一些，因为有可能呢他们会有一些这个遮挡的地方，也就是说蝴蝶的翅膀有可能会把它的腹部遮掉一块。这些昆虫也可以不画啊，比如说这个上方呢，左上方空比较大，也可以提上咱们这节课的名称，都可以。哦，原来如此，我理解错了吗？是这个，学了这么久，不好意思问。现在呢，调一个淡墨来勾画它的翅膀。不好意思，也说明进步了啊。这个线条呢，要让它有一些变化。这是一侧的翅膀，另一侧呢，它是飞起来的，直接一笔给它带过来，下方圈一下。这个蝴蝶画到这儿哈，大概的一个形体关系就画好了。画好之后呢，还需要用刚才这支笔把它的这个脚啊还有触角给它画出来。脚比较的细，为什么每次这个聚焦都不太清楚。可以，这个昆虫呢少画也可以，或者不画也可以，甚至呢多画一些也没有问题啊。这节课呢主要就是在教给大家那个牡丹花以及这个蓝喜鹊的画法的同时哈，就是把它组合成一张作品，然后再把之前学过的一些内容再给它总结一下。当然也不要画得太丰富，又是梅花又是茶花啊，还不要画到一张画面当中。这里呢，我用一个非常非常淡的墨哈，也非常非常的干。从它这个翅膀的内侧啊，往外给它过渡一些这种变化，这样显得它的翅膀变化更丰富一些，对吧？再利用这个淡淡的一个折墨色，或者是用一个非常非常淡的朱标，从它的内侧给它染一下。这刚才画鸟嘴的，好，咱们把笔涮一涮，轻轻的蘸一点儿，从它翅膀内侧啊，
往外这么给它过渡一下。好了，这是其中一只蝴蝶。画完这一只以后，咱们呢还要继续把另一只比它大一点的画上。画法基本上一样。这个两只蝴蝶要让它们彼此呢有联系。再来用一点这个朱标，加点呢淡墨，先画翅膀的身体部分，就是头部、胸部以及腹部，可以姿势啊和它差不多，确定好它的这个距离。从这儿开始画，这个呢要比它稍微大一点了。看到了吧，这是它的头部、嘴、胸部、腹部、触角，然后它的腿儿，腿比较的细啊，咱们呢就这一道而过，不要给它刻画的那么的精致。你像咱们所画的马蜂，是不是在这个画法上与它还非常的相似呢？只不过是翅膀变化比较大。还是要给它先勾一下。角度它俩啊非常的相似，这里呢不再勾了，而是呢一笔给它带过。待会儿上色的时候呢，这只蝴蝶可能啊更丰富一些，它有一些斑纹，空出来一些空。然后呢它的翅膀离身体部位近的地方先空出来，从它翅膀尖给它点上一些墨，把这个白空然后给它留出来。下方同样也是这样，用笔呢切记哈，不要太紧张了，越是紧张这个毛笔给你的感觉就是越不听话。偶尔呢在比较放松的状态下可能会蒙出来比较好的一些作品。我说这个懵哈，你们不要笑话老师，包括我现在画创作也是这样，遇到这个特别特别喜欢的作品啊，基本上都是那种比较偶然的情况下，不是那种刻意的去表现出来的，都是非常偶然的。你们现在呢就是画一张作品，可能就是今天画和明天画他作品的这个
画面好坏程度肯定也是不一样的，有可能你画第二次还不如第一次画的好，这就与你当时的一个感觉哈、啊、非常有关系。这个等它干一干再给它上色。用点浓墨，毛笔呢吸干，看，强调一下。这个哈、啊，如果不想强调也是可以的，主要把腹部勾画一下。眼珠子啊，喜鹊的眼珠子吗？可以用一个淡淡的花青色啊，也可以给它控着。画完这两只蝴蝶以后，下方呢，在牡丹花头上上边还有一个黄色的蝴蝶。这个黄色的蝴蝶怎么画呢？它与这两只的角度不一样。大家看一看这个案例，这个黄色的蝴蝶呢，大概是在牡丹花头的左上方啊，把这个位置把握好。我现在就给你们再来把这个画一下。这个同样的方法也是要用一些淡墨哈、啊，给它勾一下它的身体外形，就主要是来勾它的翅膀。这个纸马上就要放不开了。哎，就跟勾花瓣一样。用笔呢一定要虚一些，不要太实了。笔尖儿蘸点淡墨。把它的纹路哈，用这种比较淡比较干的墨给它勾一勾，千万不要太重了，一定要淡而且干，更能把它的质感体现出来。翅膀尖儿稍重，但是呢墨色一定要干。你看我现在给你带过去这一笔是吧，这再往里收带上一笔，就是它翅膀尖位置。往下呢有几个斑点，画到现在哈、啊，整个两边的翅膀都画完了。画完以后看它的头以及肚子怎么去画。它与上方两只不一样的是啊，看不到了啊，是正面的，这是它的背部，这是它的头。它的触角，这是腿儿，腿儿从翅膀一侧这么露出来，肚子在这个缝里这么点一下，肚子记得和它的背部不要连起来。把毛笔呢蘸墨的这一个使劲涮一涮，涮成这个比较干的淡墨，咱们再给它皴一下。所谓的皴一下，也就用干笔往里这么给它过渡。因为翅膀呢
蝴蝶的都有一种这种毛茸茸的质感，这种干笔画上去最能体现，所以呢要给它这么简单的处理，再给它上一个黄淡淡的黄色就可以了。这个和上方一样，待会儿等干了一块儿给它着色。画到这儿呢，就不得不提这个马蜂的事儿了。画面当中呢，这几个马蜂呢，一二三四五，五只马蜂其实都是用的一种画法。我在上这个草虫这一节课的时候就给大家讲过，会了一种画法，给它变换角度啊，在画面当中就能体现出不同的变化。缩小了之后会发现这个蝴蝶呢，两个翅膀它两侧大小悬殊有点大。勾线勾一下啊。马蜂这来画两个哈。感觉这个喜鹊瞪着这个两只马蜂一样，在这儿安排两。水粉水彩我都画过，我当时画水粉画的特别好，你们这个孟科老师是当时素描画的特别好，我就不喜欢画素描。以前我们上学的时候还有基础部，所谓的基础部就是大家无论是油画呀，还是国画，还是版画、雕塑啊，所有的专业，大一都要学这个素描、色彩、速写这之类的。到了大二之后才分专业，现在就不一样了。现在就是你考学的时候就直接要考这个书法啊，你国画就是国画，油画就油画，都分开了。喜欢画什么？我们那时候就画静物啊。这个马蜂呢，注意哈，也是用这个朱标或者是赭石啊，都可以啊，给它加点淡墨，来画它的身子。在画这个马蜂的时候哈，它的身子以及背部在用笔的方法上要更灵活一些。为什么要更灵活呢？就是因为这个马蜂呢，它长得叫蝴蝶来讲更小更瘦小一些，如果你的用笔太肥太宽了以后，它就飞不起来了啊，就不够灵动了。我现在光是坐着一个劲的画，也不知道画完之后会是什么效果。现在呢，咱们勾画它的头部，从头部、背部以及它的腹部啊，你看头部可以有条线，看它的触角。它的腹部两笔画的稍尖一些，这就是一个马蜂。你看，这是一只马蜂，咱们同样在这儿按照同样的方法再给它画一只。这个腹部的位置稍微变换一下，它的角度啊，或者它的触角稍微变换一下，就感觉姿态有了变化。其实在画法上大同小异啊，可以呢一口气儿把上面的这几只马蜂都给它添加上。同样的画法哈，我给它倒个个儿，怎么倒个个儿呢？
们来看一下。是吧，就一模一样的画法，只不过给它翻了个个。你会这一种画法，所以它各个角度都能把握。在画翅膀的时候，你可以给它画的飞起来，或者是打开啊，都可以。这边再加一个。你像咱们画蚂蚁的时候啊，很多同学一看蚂蚁这么小，怎么画呢？你看，其实在用笔的方法上和它非常的像。刚才是画的身子啊，它的腿呢跟这个蝴蝶也就比较像了。唯一不同的是，它前方啊往前是四个，它后边呢，哎，是这样的，往后拉着。这里面的用笔就像连笔字一样，千万不要把这个说我要把他的腿一节一节的都表现出来，不可能的哈。就像写连笔字啊，草书一样。这边的不太好挪纸了，我就先给它画上。它的翅膀呢，咱们用一个非常非常淡的墨，给它用干笔淡墨点一下。并且它的翅膀可以画的窄一些，一个、两个，加长。四个翅膀，不要画太宽啊，用一些干笔，这样呢看上去会更加的轻盈一些。然后所有的东西处理完以后，再用浓墨呀给它把它的尾部啊这么勾一下，最好在湿的时候把这个斑纹勾一下。顺便把它的眼睛这么勾。这个草虫呢，如果学的不是很好的，可以再反过头看看草虫那一节课哈。我把它给缩小一些了。咱们画完这几只啊马蜂以后，把这两只蝴蝶给它染上颜色。这两只蝴蝶呢，其中一个是这种淡淡的黄色，
咱们先用一个藤黄加点朱标，因为不能让它太亮了，这个黄非常淡，整体给它染一下。整体染完之后呢，再用一个稍重点的朱标色给它找一些变化，看，我不是抓过活的马蜂，我是让活的马蜂给遮着过，我家阳台上有个马蜂窝，然后用一点朱标从它的边缘往里过渡一下，这样会显得它层次感更丰富，是吧？上方的这个蝴蝶呢，再给它调出来哈。它的根部就是淡淡的整墨色就可以。淡淡的整墨色。其他位置呢也给它用这个染上。染上以后在这个基础上再给它点上这个三青，也就是刚才呀画蓝喜鹊的这个颜色，多多少少呢要与这个蓝喜鹊呀有点呼应，因为整张画面里边啊就两个蓝喜鹊非常的蓝，那么你得想办法从哪儿给它做一个呼应。咱们给它安排在了这个蝴蝶身上，这个非常亮的斑纹，重的朱标色啊，再给它补一补。现在呢，画面当中所有的该画的物象哈，咱们基本上画的差不多了。我需要把桌子呢收拾一下，给大家一边调整啊，一边去处理这个画面。黄蝴蝶画大了呀。画大了，那就能不能再往上继续画花，然后用叶子把它给盖住呢？我只是有一个这个想法，但不一定切合实际。这个地方也干了，把它的爪子添加上，朱标色哈。略微的加点淡淡的墨，这个朱标色呢要有一定的厚度，要不然呢它在这个淡墨上看不出来。先看看下边那只啊，咱们把这个爪子先给它画上一根，两根，三根，另一只呢好像得再挤一点，
往前抓着。当这个朱标的颜色足够厚的时候，它就可以把墨色给盖过去了。但同样呢，也要给它把指甲勾出来。来看一下下方有一只啊马蜂没有画，咱们就画这四个就可以了。现在啊，所有的一些小飞虫啊，这个鸟儿都画完了，咱们来看一下如何给它处理这个前方它们之间的呼应。啊，那只爪子要就是趴在露出来一点就可以哈，它是抬起来的，也就是说前边这个爪子露出来一个尖，后边这个露出来一个尖，就露一点点就够了。你看哪个写意画交代的那么清楚呢？交代的特别清楚的不都是照片吗？工笔画也没有交代特别清楚的呀。工笔画也是需要这个人为的去给它加工处理造型的。如果就是照着画啊，一看特别像呢，这个像呢一定是在这个气质上像，而不是单纯的像照片一样。这个石头咱们现在啊给它再处理一下。这个呢你们要等我课后发照片喽。用点中等墨色啊，稍微再调整一下。这个地方厚度表现不出来吗？这个厚度有个窍门啊，也就是你勾画出它的外形以后，你看到了吗？它肯定是一侧比较宽，比如用重的墨勾画出来，我用淡的墨呢再给它哎里边塑造一下，这边呢还是原来的厚度，它就往里伸进去了，就这个厚度非常重要哈。现在咱们在这些洞里边适当的包括这个边缘的地方再给它添加一些叶片，这个地方添加花吗？我在这个位置啊，给它再点上几个花瓣。
隔壁老师这个一到上完课就开始唱歌，哎，咱也不会唱，那就放一个吧。Thank you.
石头呢整体哈、啊、如果塑造完了以后可以再给它染上这个赭石色。简单的塑造一下啊。还有一些同学课后说，老师那个上课怎么画案例老是提穷款呢？最后了，满足你们一下，也给你们提一个名称吧。那么提这个名称的时候呢，咱们选的最好的位置当然是画面的左上方，因为左上方呢空啊比较的多。这个也可以在染完色以后继续给它找一些浓淡的变化，也是没有问题的。在写这个名称的时候呢，可以找，咱们可以有好多，就好多种字体啊，供大家选择，比如说写这个行书啊、隶书啊、草书啊、楷书都是可以的。春晖满堂嘉年华。还是用一个大号的尖号毛笔吧。可以写一个隶书的名字，好土，那也比这个花开富贵少那个好一点哈。这不太得劲儿。这个肯定要等我上完课才能看回放呀。当然呢，提这个名款的时候也不要因为这个字多哈，纸大给它写的很大。其实这里的灰呢应该是这个日字旁的灰哈。下节课呢，咱们是画一张工笔牡丹。课后你们有时间可以先用铅笔给它起一下稿子。起完稿子之后，下节课在上课的时候啊，我简单的带领大家这个勾一下，然后再去给它
染一下颜色。这个内容主要
平涂哈。那平涂的同时呢，这个颜色要有一点的这种浓淡变化，越靠下颜色应该越淡一些。谢谢大家今天晚上的陪伴，对，是 A3 纸，拜拜。